50年前到底是谁杀死了布鲁克？加入草帽团后，布鲁克的存在感一直很低，却给人一种隐藏大佬的感觉。平时一副胆小如鼠的样子，遇到危险的时候会和乔巴一起表现出很害怕的样子，还是一个不正经的糟老头子。不管在什么情况下，遇到美女都会问一下羞羞的问题，但到紧急关头的时候，布鲁克还真的能站出来。在蛋糕岛与四皇大妈单挑，打伤了宙斯和普罗米修斯，偷偷拿到了历史正文的他们，来到鬼岛后，一招秒杀飞6包黑玛利亚的所有部下。布鲁克有如此惊艳的表现，也是情理之中的事情。毕竟一个把罗杰当新人，敢睡四皇大妈的老者，没点东西也说不过去吧。早在50多年前，布鲁克的梦想是环绕世界一周，然后回到双子甲岛与鲸鱼拉布重逢。不过布鲁克没能完成梦想。船长尤其染上瘟疫离开后，他当上了代理船长，在魔幻三角地带遇到敌人袭击，并遭受有毒武器的攻击，伦巴海贼团全军覆没。到底是谁杀了布鲁克，一直没有明确的答案。布鲁克拥有3300万的赏金，实力也不算弱，在50年前有能力干掉他的人，很容易就想到了洛克斯海贼团。那是一群穷凶极恶的海贼，成员之间也会互相残杀，为了财宝什么事情都能做得出来。洛克斯海贼团的船长洛克斯在神之谷被罗杰和卡普联手打败，连同神之谷一起沉入大海。白胡子到处招募同伴，成为能与罗杰齐名的大海贼，也是最强的四皇。为了救艾斯，在顶上战争被黑胡子海贼团围攻致死。金狮子组建了飞空海贼团，在埃特沃尔差点灭掉罗杰海贼团，后来被卡普和战国联手打败，关入了海底监狱。夏洛特00靠着血缘关系组建了 Big Mom 海贼团，在和之国与凯多联手寻找大秘宝，被罗和基德2位超新星联手打败。在洛克斯海贼团时，凯多的身份是实习生，吃了鱼与果实后，凭借强大的个人实力成立百兽海贼团，目前正在鬼岛屋顶与路飞决战，战败也只是时间问题。王直、银斧、约翰船长被历史淘汰，尸体在莫利亚的僵尸大军中出现过。夏奇被卡普认定为传说级别的海贼，马尔科也说过 Miss 巴金和白胡子在一条船上待过，这2人也应该是洛克斯的船员。如此强大的海贼团是干掉布鲁克的凶手，布鲁克死的一点也不丢人。但是还有一个疑问，这群人之中是谁使用了病毒武器呢？欢迎海米留言讨论。众人评价光月玉田的实力是大将级别还是四皇级别呢？在光月寿喜烧眼中，光月玉田是妥妥的逆子。4岁用石头砸死一头巨熊，6岁开始在花街柳巷活跃，9岁被黑帮列入黑名单，因打架斗殴被关入监狱，15岁把寺庙改造成自己的后宫。不过玉田的实力是真的强，18岁独自一人平定和之国的法外之地九里，并打败了怪物级别阿修罗童子。白胡子和玉田在九里的伊达港初次相遇，还未见到玉田的人，白胡子立马紧张起来，判断正在靠近的玉田是强者，让同伴们快点退下。在2人交战的过程中，白胡子回想起洛克斯海贼团，认定玉田是能匹敌洛克斯船员的强者，更加不会屈居人下，因此不让玉田登上自己的海贼船。跟着白胡子出海后，玉田的表现十分活跃，经常霸占报纸的头条，也让世界认识了和之国武士的强大。与罗杰海贼团相遇时，玉田一个人冲在最前面，雷利立马紧张了起来，拔出刀要阻止玉田，显然是对即将出现的强者有一丝忌惮。贾巴和雷利一样，亮出2把斧头准备战斗。这2人都接近4皇级别的强者，有如此反应是肯定了玉田有强大的实力。罗杰也有兴趣对战玉田，一见面就用出了霸王色缠绕攻击，一招神臂将玉田击飞。能让罗杰如此认真，玉田的实力已然得到了罗杰的认可。得知玉田从罗杰船上回到和之国，凯多也不敢正面对战，用计策骗了玉田整整5年。在此期间，凯多一边提升自己的战斗力，一边除掉玉田身边的强者。足足过了5年，凯多才敢正面对战玉田，却被玉田砍伤腹部，留下2道深深的伤疤。直到20年后，凯多依旧认可玉田是能与自己一战的强者。赤犬得知大妈与凯多在结盟，没敢让黄猿去和之国阻止他们。赤犬给出的理由是，和之国存在强大的武士，和之国锁国多年，只有玉田向世人展现过武士强大的战斗力。赤犬忌惮武士的强大，也是因为玉田的实力。索隆与镜决战时，妖刀炎魔再次出来捣乱，随意释放武装色霸气，让索隆一度不能战斗。索隆感叹道：玉田被夺走那么多的霸气，依旧能够轻松自如的战斗，自己比玉田还有不少的差距。随后索隆觉醒了霸王色霸气，将炎魔彻底征服。此时的索隆已经能匹敌玉田了吗？欢迎海米留言讨论。为了让路飞当上4皇，尾田修改了3个设定。世界最强生物凯多的战斗力被削弱一个档次。第一个就是橡胶果实的能力。当年路飞在风车村吃下橡胶果实，只有伸长和变大的能力，相比自然系毁天灭地的招式，总觉得主角吃了一个很废的果实。不过在路飞的努力钻研下，橡胶果实有了2、3、4档，也达到了准大将级别。就当我们以为路飞会靠努力实现梦想时，尾田给橡胶果实的能力改了。本来的超人系恶魔果实居然成了动物系幻兽种，还是传说中的太阳神妮卡。吴老星还说了，为了隐藏妮卡果实，
甚至将他从恶魔果实图鉴上删除。不过路飞吃下橡胶果实时，垃圾路立马拿出果实图鉴，也强调是橡胶果实。从这前后矛盾的剧情来看，尾田让橡胶果实变成尼卡果实是临时修改的设定。不过路飞觉醒尼卡果实后，也得到了世界上最胡来的力量，心脏也变成了解放之骨，在鬼岛屋顶击败世界最强生物凯多，成为被世界认可的4位海上皇帝之一。第二个是明哥被从百兽海贼团移除，在尾田的最初设定中，明哥本是凯多最可靠的手下，从人物命名也能看出来。百兽海贼团的3大看板是杰克、奎因和金，分别代表扑克牌中的 JQK。明哥的代号是 Joker， 就是扑克牌中的鬼牌，战斗力应该不低于3大看板。尾田在 SBS 中也说过，明哥的实力太强，幸亏路飞在德雷斯罗萨将他击败。潜台词就是说，如果明哥还是凯多的部下，路飞很难战胜百兽海贼团。假如明哥在鬼岛放一个鸟笼，就问草帽团和武士联盟谁能破得了。第3个是凯多的战斗力被削弱。当年卡普向路飞介绍4皇的时候，凯多在大妈的下面看不到全貌。后来盛平在愚人岛介绍4皇，凯多露出了全脸，表情非常阴险，而且从体型上来看，凯多比4皇大妈大一些，更像是一位巨人族。如果让一位巨人吃下幻兽种青龙果实，试问还有谁能击败他？不过凯多正式登场后，并不是一位巨人，而且性格一点都不阴险。20年前对战光月玉田的时候，黑炭木产假半桃之助让玉田战败，凯多对此非常恼怒，一棒子解决了黑炭木产，很懊悔没能正面击败玉田。在鬼岛战争中，凯多面对众多强者的车轮战，也没有使用任何阴险的招式，即便将赤鞘9侠全部击败后，也没有趁机补刀将他们干掉。与路飞战斗时 ，CP 零小队长突然介入，让路飞被狼牙棒打晕过去。凯多对此非常愤怒，转头给了 CP 零小队长一棒子。这样的凯多，还有人觉得他阴险吗？为什么说拥有准大将实力的宇智犀流，在吃下隐身果实后，战斗力正在被索隆拉大？当年在海底监狱，伊万科夫强调过，犀流是比麦哲伦更加恐怖的存在。两人的战斗力差不多，但麦哲伦每天拉稀10个小时，战斗时长远远不如犀流。在黑胡子闯入推进城时，麦哲伦主动释放犀流，认可他能抵抗黑胡子海贼团。不过犀流没有听从麦哲伦的话，反而在黑胡子全团中毒时送来解药。当黑胡子邀请他加入时，犀流也没有拒绝，成为黑胡子海贼团的一员。战国是犀流的老领导，见到犀流出现在马林饭朵，表现得非常震惊。他担心麦哲伦的生命安危，也为犀流这样的强者加入黑胡子感到担忧。在黑胡子海贼团的2年里，犀流担任第2船长，并吃下了超人系隐身果实。当赏金3亿2千万的莫利亚闯入蜂巢岛，寻找曾经的同伴阿布萨罗姆时，犀流没有选择正面迎战，而是靠着隐身果实，用偷袭的方式打伤莫利亚。从此也能看出来，作为剑士的犀流选择利用恶魔果实来提升战斗力。不过世界最强生物凯多说过，恶魔果实都是服用，只有霸气才能凌驾于一切。罗在对战黑胡子海贼团时也证明过，被毒 Q 用病果实变成女人后，罗靠着强大的霸气将病毒驱散，重新变回原本的模样。与黑胡子战斗前期，罗一度处于优势，只使用阵果实的黑胡子被揍了一顿。直到黑胡子使用暗果实战斗后，罗才被黑胡子击败。卡普去蜂巢岛时，也证明了霸气能凌驾于一切，一招银河冲击毁掉一个城镇。与大将亲自战斗，卡普使用霸气让对方不能元素化，用海底坠落秒杀对方。如此来看，犀流所吃的透明果实，在对战索隆的时候不会起到任何作用。跟着鹰眼学习2年，索隆除了学习剑术，还学会了强大的武装色霸气。在德岛对战明哥手下皮卡时展示过武装色霸气碾压对方获胜。进入和之国后，索隆靠着换刀提升了一波战斗力，用黑刀秋水换来妖刀炎魔。作为玉田的配刀，炎魔能释放霸气，这会让索隆的武装色霸气修炼更进一步。对战赏金13亿9千万的炎灾境时，索隆在绝境中觉醒霸王色霸气，斩断尽的一条翅膀，登基地狱之王。此时索隆的赏金也达到10亿1100万贝里。从此也能看出，索隆提升战斗力主要依靠剑术和霸气修炼的方式，正好克制依靠恶魔果实提升实力的犀流。两人的最终决战，犀流很可能会完败。尾田公开本贝克曼见闻色的等级，他堪比4皇的战斗力被严重高估。作为香克斯的副船长，本贝克曼被评为世界上最聪明的人，据说他的战斗力能匹敌4皇。红发海贼团也属于双4皇配置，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也证实了这点。作者明确他的霸气不输大将。当年红发海贼团去马林饭多救路飞，香克斯使用瞬移来到赤犬面前，用格里芬挡住岩浆拳头，吓得赤犬脸颊流汗，站在原地一动不敢动。本贝克曼也秀了一波实力，开启不许动果实，让黄猿乖乖举起双手，能让大将停止攻击。说本贝克曼有4皇级别也不为过。顶上战争过后，基德在新世界到处惹事，闯入4皇大妈地盘，打伤一名将星，又去挑战红发海贼团，结果连香克斯人都没见到，被砍掉一条左胳膊。经过鬼岛一战，基德使用果实觉醒能力，联手罗击败4皇大妈，赏金也达到了30亿贝里。却在去埃尔巴夫的时候，又遇到了红发海贼团。从垃圾路的话语中可以确定，当初砍掉基德胳膊的人就是本贝克曼。这一次香克斯准备亲自动手，他预见到基德会摧毁自己麾下的船长们，为了避免大规模的伤亡，香克斯甩出一招神臂，秒杀了基德和基拉。在香克斯准备动手前，
本贝克曼却说：“你好像预见了很厉害的未来吧？”从这句话也可以看出，他的见闻色还没有达到预见未来的级别。目前展示过见闻色预见未来的人，除了香克斯，还有4个，分别是前海军大将青雉、四皇 Big Mom 海贼团第一将星卡塔库利，还有世界最强生物凯多，以及新任四皇路飞。从路飞与卡塔库利的战斗中可以得出，见闻色有级别差距，实力也不会在一个级别。如果本贝克曼的见闻色不能预见未来，他还拥有4皇级别的实力吗？黑胡子在组建海贼团时存在败笔，算上前海军大将青雉，黑胡子手下的核心船员有10人，他们都是各怀鬼胎，对黑胡子并不是100%的忠诚。黑胡子前往海底监狱开招聘会，招来5位实力强大的伙伴。大酒桶和饿狼存在感比较低，过往的经历也没有太详细的介绍。为何加入黑胡子海贼团？多半是为了逃离海底监狱吧。玄月猎人的目标很明确，离开脏乱差的牢房，穿上漂亮的衣服。刚从马林范多离开，他就嚷嚷着去买好看的衣服。海贼船被饿狼压垮了也漠不关心。从名号来看，恶政王在过去也是雄霸一方的大海贼，以至于世界政府将他的名字从历史中抹去。加入黑胡子海贼团后，恶政王经常要求黑胡子把船长的位置让给他，当船长才是他成为黑胡子伙伴的目的吧。溪流成为黑胡子的伙伴，也是为了获得自由。溪流原本是推进城的看守长，因为本性嗜血，对犯人滥杀无辜，被判了个死缓。麦哲伦命令溪流阻挡黑胡子，却不愿意给他自由，这才让溪流投靠了黑胡子海贼团。在顶上战争时，黑胡子夺取镇镇果实成功后，溪流感叹到终于不用散伙了，心中一直在盘算着黑胡子挂了的快点跑路，为船长报仇是不存在的。黑胡子最初组建海贼团时只有4个船员，分别是巴沙斯、拉菲特、范奥卡和毒 Q。范奥卡是枪法精湛的狙击手，能轻松命中艾斯的眉心，有关他的过去非常的少。毒 Q 是心狠手辣的船医，曾试图用苹果炸死索隆，别看他一副要死不活的模样，战斗时就会变得生龙活虎，实力也非常强悍。毒 Q 也有缺点，身为医生却治不好自己的病。黑胡子找来毒 Q 和自己奇特的身体有很大关系。拉菲特是个狠角色，因为滥用暴力被驱逐出境，成为黑胡子的手下，多半是因为在黑胡子手下可以继续滥用暴力。拉菲特更像是黑胡子海贼团的大脑，一个人闯入马林范多参加七武海的讨论会，对黑胡子本人也算忠诚。黑胡子最忠诚的部下是巴沙斯，每次黑胡子与敌人战斗，他都第一个出手帮忙。黑胡子也没亏待巴沙斯，给他弄了个第一船长，职位比细流高。不过巴沙斯的战斗力太弱，被萨博按在地上蹂躏，小命差点丢掉。青雉为何加入黑胡子海贼团，有点让人难以理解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他是为了寻找黑胡子的弱点，亦或者是刺杀黑胡子。青雉曾对斯摩格说过，离开海军后，他坚持的正义没有变，也不会堕落成无恶不作的海贼。青雉会干掉黑胡子吗？欢迎海米留言讨论。轻松碾压赏金10亿的大海贼，被自然系果十绝行者打伤额头。藤虎居然说自己有实力抗衡四皇。当年在德雷斯罗萨见到藤虎，路飞立马表明他的实力很强。随后藤虎就秀了一波实力，将地面弄出一个巨洞秒杀明哥的手下。后来两人也有过正面交战，藤虎也能压制没开4档的路飞。索隆也被藤虎的气场震慑过。面对藤虎询问赌场的位置时，把手按在刀柄上却没有攻击，反而老老实实的回答说不知道。见到同伴罗被多弗朗明哥抓住，索隆立马拔刀冲了过去，斩击被藤虎挡下后，又被藤虎用重力刀打入地底之下。这次交战，索隆的嘴角被打流血，战斗力比藤虎应该差一个档次。多弗朗明哥曾强调藤虎强如怪物，却完全没有把对方放在眼里。得知藤虎打算废除七武海制度，上去就是一脚，还扬言干掉对方。明哥这波操作纯属在口嗨，他的战斗力还远没有大将级别。当年与大将亲自交手，被对方瞬间冰封，实力完全不在一个档次。为了让路飞安心对战多弗朗明哥，萨博一个人挡住藤虎率领的海军，紧接着小秀了一波实力，捏碎巴斯提尤的斩蛟后，将其轻松秒杀。不过与藤虎单挑显得有些吃力，靠着稍稍果实元素化躲避重力攻击，最终两人达成某种协议后停手。可见藤虎和萨博都认可了对方的实力。押送明哥去海底监狱的路上，藤虎一行人遇到了赏金10亿的杰克，明知道对方有藤虎、战国与鹤中将，还是强行把海贼船靠了上去。战国与鹤都是年纪大的老者，打杰克应该是藤虎担当的主力。最终杰克被打成重伤跌入海底，靠着鱼人的特性才保住一条小命。世界会议期间，萨博带着3位军队长去圣地向天龙人宣战。为了拯救同伴暴君熊和奴隶们，他们与大将绿牛和藤虎爆发冲突。绿牛的对手是巨人族的墨吕，首长被对方用3叉戟刺穿受伤。藤虎的对手是自然系能力者卡拉斯，具体的战斗经过没有公开。事后藤虎的额头受伤缠上绷带，不出意外就是被卡拉斯打伤的。卡拉斯能用煤灰制造有意识的乌鸦，很可能是自然系觉醒的效果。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，藤虎与黄猿一起出动，目标是干掉乌塔，搞定歌之魔王后，香克斯告诫海军，乌塔是红发海贼团的家事。藤虎没有给面子，做出拔刀的架势，一副能抗衡4皇团的态度。香克斯彻底愤怒，释放霸王色霸气，很多中将抵挡不住，倒地不起。藤虎见状也是彻底认怂了。
只能收起刀，选择乖乖离开。天龙人为何能统治世界800年？答案就是太强。伊姆手下的5个战力输出团队已经全部公开，即便龙与路飞联手，也很难推翻天龙人的统治。第一战力输出就是海军，从顶上战争也能看出，海军不仅拥有顶级强者，还拥有数不清的精锐。中将级别的强者有10几人，也是海军的中坚力量，都能自由操控武装色霸气。大将级别的强者也很多，3位海军大将，个个都拥有毁天灭地的果实能力，还有陶兔和茶土。职位虽然是中将，却拥有随时顶替大将的资格。卡普战国与贺婆婆都是老将，实力段位绝对不会比海军大将弱。除此之外，海军有一支编外部队 SOAR， 其中也有不少实力不错的强者，以及科技军团和平主义者和炽天使，他们的战力水平绝不亚于所有七武海。盛平曾向草帽团介绍，赤犬带领的海军已经拥有单独对抗四皇团的力量。第二战力输出是 CP 组织，作为伊姆的间谍团队 ，CP 组织经常干一些暗杀和刺探情报的任务，其中 CP0 由天龙人直属管理，也有天龙人最强护盾的称号。CP0 的每一位成员都有很强的战斗力，比如陆奇和卡库都将果实开发到了觉醒状态，实力很接近大将吧。还有和之国出场的 CP0 成员，能干掉乙藏，战斗力不输四皇海贼团的干部。第三战力输出是吴老星，这5个老头看似掌管着整个世界，见到伊姆后也得乖乖下跪。吴老星的战斗力一直没有公开，从他们身上的疤痕来看，战斗力一定很强。戴眼镜的光头剑士，手中的佩刀很可能是初代鬼彻，实力应该不输大将。目前土星萨坦圣已经抵达弹头岛，从他左眼的疤痕来看，战斗力必然不会弱。第四战力输出是远古兵器，3大远古兵器之中，海王和冥王的位置已经确定，天王是什么还没有明确答案。从毁灭露露西亚王国的场景来看，伊姆很可能出动了远古兵器天王，不计其数的激光束瞬间摧毁一座岛屿。作为世界的统治者，伊姆拥有远古兵器天王也非常合理。第5战力输出是神之骑士团，在海贼王1083话的中，多拉格说道，神之骑士团出动，代表着战斗真正开始。神之骑士团一共有9个人，具体的战斗力目前还不能确定。作为伊姆的最后王牌，用来捍卫天龙人的统治地位，他们的战斗力必定很强。总结来看，伊姆手下的战力团队加起来，不是革命军现在能匹敌的。如果路飞与龙父子联手，说不定还有一些机会能将天龙人的统治推翻。洛克达尔公开鹰眼的唯一缺陷，也难怪他不能成为当今四皇。鹰眼被世人称为世界第1大剑豪，他手中的黑刀叶就是最强战力的代表，在顶上战争主动攻击白胡子，让在场的所有强者感到震惊，就连汉库克也说了，只是看着他眼睛就会畏惧。大将黄猿和赤犬也对他有一丝敬意。海军在公布鹰眼赏金时特意表明，他的剑术甚至不输当今四皇香克斯，也给出了36亿9千万贝利的赏金，比刚刚当上四皇的路飞还要高出不少，也是认定鹰眼具备四皇级别的战斗力。据说鹰眼和香克斯有过多场传说级决斗，结果都是没有分出胜负。动画还没有公开具体的战斗经过，不过也可以推断出鹰眼对霸气的修炼也很强，能打造出属于自己的黑刀，武装色绝对是最顶尖的。见闻色应该能预见未来，不然会被香克斯全面压制。霸王色也掌握了缠绕攻击，才能对抗霸缠攻击神臂。如此强悍的鹰眼，克洛克达尔却公开过他的缺陷。七武海制度废除后，海军立马出动去抓人，让科比带着2台炽天使去九蛇岛抓捕汉库克，只派了几艘军舰来到鹰眼的驻地，却迫使鹰眼不得不收拾东西选择离开。对一个能匹敌四皇香克斯的人来说，鹰眼失去七武海称号后确实有点狼狈了。此时克洛克达尔给他打来电话邀请合作，2人的名号放在一起，就能让海军不敢招人。同时老沙还表明2人有共同点，就是不相信别人，这大概就是鹰眼至今没有伙伴的原因吧。尾田曾在 SBS 中公开过鹰眼的往事，他曾遭受过很严重的背叛，才会选择独来独往。纵观所有的四皇海贼团，除了船长拥有最顶尖的战斗力，旗下的核心干部有很多，也具备非常强悍的实力。鹰眼或许拥有匹敌四皇船长的实力，却没有强悍的同伴，才导致他没能成为当今四皇吧。青雉的一生有3次豪赌，用一条腿换来干掉黑胡子的方法。刚加入海军时，青雉是一位热血青年，坚持燃烧的正义。直到在毁灭奥哈拉的事件中，赤犬炮轰了一艘避难船，青雉开始怀疑自己坚持的正义，私自放走能读懂古代文字的罗宾。他也想赌一把，罗宾真的能像吴老星说的那样，有能力改变这个世界。罗宾没有让青雉失望，从一个8岁小女孩成长为草帽团的考古学家。在和之国击败凯多和大妈的联盟之后，路飞成为新的海上皇帝，也找到了第3块路标历史正文。只要找到第4块红色石头，路飞就能抵达拉夫德鲁，成为罗杰之后的第2位海贼王。罗宾也能通过解读古代文字的能力，揭开消失的100年历史，改变世界。在某座无名小岛上，正在睡觉的青雉遇到了草帽一伙，他决定赌一把，看看这群年轻人能否保护罗宾的安危。青雉立即兵封住罗宾，换来的是草帽团3大主力的围攻。最终路飞决定让其他人去救罗宾，自己留下来对战青雉。赏金只有1亿贝利的路飞，没有任何意外被青雉秒杀。看到草帽一伙能为罗宾豁出性命，
青雉很欣慰罗宾找到了归宿。为了继续考验草帽团的实力，青雉将黄金电话虫交给斯潘达姆。路飞没让青雉失望，闯入司法岛击败 CP9 组织，将罗宾抢了回来。顶上战争之后，为了应对吃了2个恶魔果实的黑胡子，青雉和赤犬来了一场赌局。两人在庞克哈萨德进行决斗，胜利的人留在海军当元帅，失败的人离开海军去当卧底。经过10天10夜的战斗，青雉被赤犬打断一条腿战败。离开海军之后，青雉加入黑胡子海贼团，成为第10船长。世界会议之后，青雉与范奥卡攻击巧克力镇，绑架大妈的女儿布林，也得到了黑胡子的信任。现在的黑胡子海贼团全员都吃下了恶魔果实，正如罗说的那样，黑胡子海贼团的弱点是惧怕海水，不过有青雉可以瞬间冰封海面，为黑胡子海贼团提供落脚点。如果青雉背叛黑胡子，可以让黑胡子海贼团全员坠入大海，也有机会干掉整个黑胡子海贼团。你可能不知道香克斯拥有多深厚的实力，马尔科才是最清楚的人。鹰眼与香克斯是敌人，也是好友，两人有过一场传说级别的战斗，据说是不分胜负。不过在香克斯失去左臂后，鹰眼便不屑与他决斗，也是认为香克斯变弱，打不过自己了。时隔多年，白胡子再次见到香克斯，对香克斯当上4皇很赞赏。当谈到香克斯的左臂时，白胡子还是有点惊讶，他不能理解如此强悍的香克斯居然会在东海失去一条左臂。与罗杰海贼团斗争几10年，卡普对香克斯的战斗力也算了解。在七水之都时，卡普告诉路飞，香克斯并不是什么温柔大叔，他与白胡子一样，是称霸新世界的海上皇帝。来到马林凡多，香克斯挡住赤犬的岩浆拳头，卡普露出惊讶的表情，也佐证了香克斯强大的战斗力。同样被震惊的还有赤犬，见到香克斯后，赤犬对战白胡子的嚣张气焰荡然无存，看着香克斯放走路飞，也是一个屁都不敢放。当香克斯要带走白胡子和艾斯的遗体时，海军元帅战国立马同意的，一是认可香克斯的人品，二是认可香克斯的战斗力。如果不同意，海军也打不过红发海贼团。黑胡子与战国有同样的看法，面对香克斯打一架的要求，黑胡子只是嘴上调侃了几句，还是带着手下乖乖走了。对于吴老星来说，香克斯是不得不忌惮的人。当年香克斯与白胡子接触，吴老星的表现非常紧张，认为香克斯一旦蠢蠢欲动，就会成为很棘手的敌人。同时吴老星也安慰自己说，香克斯不会为了私欲去搅乱世界。在世界会议期间，吴老星特意腾出时间见香克斯，是给面子，也是忌惮香克斯的实力。马尔科与香克斯从小就认识，当香克斯登上白胡子的船时，马尔科立即提醒同伴，让新人快点躲起来，没有足够的实力，无法在这个男人面前保持清醒。见到香克斯对白胡子动手，马尔科认定他不会干蠢事，算是认为香克斯有匹敌老爹的实力。和之国战争结束后，香克斯用霸王色攻击绿牛，让赤犬找来的怪物灰溜溜的跑了。随后香克斯再次邀请马尔科加入自己，小马哥的回答是不想再给大海贼当保姆了。是认可香克斯与白胡子一样强大吗？